要说 TVB 捧红的女星中谁的片酬最高，那毫无悬念一定非赵雅芝莫属了。作为第一代顶流花旦，吸金能力绝非浪得虚名。尽管汪明荃不服，但就片酬而言，赵雅芝确实压过他。在80年代初，她的片酬就高达25万港币。1992年去台视拍《新白》时，猛涨到了近300万港币。而她巅峰期的收入更是以小时计算，最高时她在剧组1小时就可入账8万港币。据说最高曾经达到每小时8万港币。要知道这个价格放到现在的 TVB 够拍一整部剧了。怪不得有人说无线很难再捧出第二个赵雅芝。尽管总是有人质疑她的演技，把她定性为花瓶，但要想做一个长期经久不衰的花瓶也绝非易事。即便到了退休过气的年龄，赵雅芝依然有着强大的吸金能力和商业价值。2016年湖南卫视综艺《我们来了》开播，作为超热综艺《偶像来了》的延续，收视自然没话说。然而随着节目热度的持续走高，8位明星嘉宾的片酬也开始逐渐曝光。赵雅芝以1680万力压刘嘉玲居首，比湖南卫视一姐谢娜足足高出了5倍有余。据说这还是节目组与赵雅芝多番沟通下给的友情价。要知道那年的赵雅芝已经64岁了，如此高的片酬也在当时引发了网友的非议。其实片酬是明星地位和影响力的直接体现，高低也是商业谈判双方共同协商的结果。作为观众的我们大可不必为此感到纠结。而且赵雅芝的片酬之高不仅仅体现在综艺上，2021年播出的大制作电视剧《上阳赋》，赵雅芝仅客串了一个角色，片酬就达1000万以上。2017年甚至还有媒体爆出，在限薪令没到来之前，赵雅芝是全球片酬最高的华人女星。虽然听着有些夸张，可信度也不高，但毕竟内娱走阴阳合同居多，论明面上的片酬，雅芝姐也许还真不虚。难怪后期影视作品数量大幅减少，实在是请不起啊。2024年已经71岁高龄的赵雅芝再次加盟综艺《无限超越班》第2季，不知道这次浙江卫视为她准备了多少银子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已经很久没有作品的赵雅芝，凭什么能够一直在两岸3地保持高人气，并在一向功利的娱乐圈屹立半个世纪而不倒呢？纵观整个娱乐圈，总有一些名字，一些身影，能够穿越时光的尘埃，历久弥新，赵雅芝便是其中之一。从曾经的东方之花到如今的不老女神，她一直以优雅的姿态诠释着岁月静好的传奇。1953年，赵雅芝出生于香港九龙半岛，父亲是一位成功的商人，家境殷实，家中有兄妹5人，她排行老4。由于父亲常年经商在外，母亲又忙于家中琐事，因此赵雅芝的童年几乎在放养中度过，这也使得她养成了任性且调皮捣蛋的性格。她从小的梦想就是能成为一名空姐。不得不说，赵雅芝的人生大部分时间还是一帆风顺的。17岁那年，她就顺利地实现了空姐梦。经过空姐一系列的受训与实践，她变得愈发温婉大方、端庄秀丽，越来越迷人了。1973年，在母亲的鼓励下，赵雅芝报名参加了无线首届香港小姐选美。舞台上的她白皙的鹅蛋脸，一双含情脉脉的眼睛，樱桃一般的小嘴，无论从哪个角度看，在当时都称得上是美女。特别是她秉承了东方女性的美丽善良、妩媚婉约，因此在众佳丽中格外抢眼，被誉为东方之花。可惜在答题环节中，她回对评委，最终屈居第4。当时没人会想到，这位性格任性的女孩子将来的成就会令所有港姐望尘莫及，成为两岸3地知名度最为广泛的港姐之一。选完港姐后，赵雅芝并没有顺势进入娱乐圈，而是早早选择结婚，过起了相夫教子的生活。1975年，赵雅芝在父母的安排下与年长她10岁的医生黄汉伟成亲。同年，她辞去空姐的工作，正式加入 TVB。出道无线的她，先做幕后，再做主持，很快就获得高层的青睐，开始安排她进组拍戏。赵雅芝的起点不可谓不高，非科班出身的她，刚入行饰演的几乎都是女1女2的角色。很快，她就凭借超高的人气和独有的魅力，与汪明荃、黄舒仪、李四奇并称70年代无线4大花旦。1979年，在拍摄完《倚天屠龙记》后，郑少秋表示自己最欣赏的女人就是赵雅芝。此言一出，引来了汪明荃和沈殿霞的不满，3人间的恩怨情仇也成为了当时媒体的焦点。在拍摄《楚留香》时，赵雅芝由于怀有身孕，过于疲惫，突然晕倒。同组的郑少秋抱起赵雅芝送到医院，而这一幕刚好被守候的狗仔拍了个正着。没过多久，各种谣言开始满天飞。看热闹不嫌事大的 TVB 可不管那么多，继续让两人不停的搭档，在之后的《烽火飞花》、《双面人》、《飞鹰》等剧中，两人多次以情侣形象出现，组成了当时最早的荧幕 CP。1980年，一部《上海滩》横空出世，在香港爆
赵雅芝成功地演出了大家闺秀的魅力。她饰演的冯程程对许文强的痴情令人感怀，最后的黯然离去又让人扼腕叹息。5年后，该剧被引进内地播出后，火得一塌糊涂，赵雅芝更是成为千万人心目中的女神。然而随着名气越来越大，烦恼也接踵而至。正当红的她追求者无数，早前同剧搭档黄元申就曾对赵雅芝公开示爱，而媒体则无时无刻不在炒她的绯闻，这让大男子主义严重的老公黄汉伟甚是不满。很快两人的感情就走到了尽头，甚至为了2个儿子的抚养权对簿公堂。虽然赵雅芝如愿胜诉，但事业却迎来了低潮。就在她最无助的时候，黄景申出现了。这位黄景申虽然长相平平，但却是学霸一枚，原先在美国是一位出名的药剂师，一次机缘巧合之机回到香港，成为了一名演员。在拍摄女黑侠花木兰时两人相识，黄景申无微不至的关怀逐渐打动了赵雅芝，特别是在打官司期间，他一直陪伴左右，出谋划策。最主要的是他对赵雅芝的2个孩子视如己出，经常陪伴在孩子们身边，对他们疼爱有加，给他们带来欢乐和温暖。如此深情让赵雅芝感动不已。1985年，两人正式结为夫妻，并诞下一子。婚后证明了赵雅芝这次的选择是正确的。黄景申是一个很大度的男人，他对赵雅芝的信任也是100%的。为了支持她的事业，他甘愿结束自己的演员生涯，把更多时间和精力用在家庭上。家庭的和睦让赵雅芝没有了后顾之忧。很快步入90年代，她迎来了事业的巅峰。赵雅芝主演的经典影视作品有很多，但有一部比较特殊，它就是1991年的《戏说乾隆》。该剧的影响力之大，甚至被写进了中国电视剧发展历程，成为中国电视剧发展史上的一笔重要篇章。作为北影厂与台湾飞腾影业的首次合作，双方意在发挥各自所长，打破固有局限性。90年代初，电视剧的题材每个地区都各不相同。内地剧除了主旋律外，以家庭或古典小说名著为主，港剧则偏重商战和武侠，台视主打苦恋虐恋爱情之上的琼瑶剧。而戏说乾隆听着像宫廷历史剧，却没有正剧那么古板沉重和正式。作为一部单元剧，它总共分为3个单元，每个单元的核心主题分别是反贪平叛和宫怨。这几个题材在当时可以说是非常前卫，两岸的影业巨头第一次站到了一起，资金方面更是不惜成本。整部剧的投资金额达到1500万港币，相当于《西游记》和《红楼梦》的总和。考虑到新颖的题材，观众未必能接受，因此在选角方面不仅要国民度高，而且还要选广告商愿意买单的。当时投资100万的渴望火爆程度万人空巷，可结果却只收回了50万元，投资商血亏。因此这次制片人不惜血本启用高价港星，内地和台湾合拍电视剧却要高价请香港演员，可见当时港星在两岸3地的影响之深。很快郑少秋和赵雅芝这对黄金搭档就被敲定。有意思的是，原本设定3个单元3位女主角，但由于当时赵雅芝太火，怕观众后期弃剧，因此所有单元的女主角都由她一人出演。这种情况极为罕见，难道导演就不怕观众窜戏吗？其实当时的赵雅芝在婚后因家庭原因承办隐退状态，拍戏逐渐减少。时年37岁的她再次重返荧幕，与郑少秋再组 CP 更是成为了当时的焦点。1991年，《戏说乾隆》在台湾中视首播，直接创下了单集过41%的收视神话。据台媒报道，许多观众为了赶回家看电视，甚至出现旷工旷课现象。次年该剧引入内地后，同样达到万人空巷的地步。即使时隔16年后，该剧在天津电视台重播，平均收视率依旧达到 6.3%。经过30年的洗礼，豆瓣评分依旧高达 8.2。该剧的巨大成功让内地剧看到了市场的走向。之后，宰相刘罗锅、康熙微服私访记等一大批戏说历史剧开始应运而生，并且都取得了成功，成为当时的一股热潮。特别是康熙微服私访记能在港台地区取得高收视，大有青出于蓝之势。由此可见，观众真正讨厌的不是翻拍抄袭，什么题材复制情节类似，其实都不是错，错就错在演员没演技，编剧不走心。戏说乾隆让郑少秋再次打开内地市场，同时也让赵雅芝成为当时片酬最高的女演员。其实当时的郑少秋已经43岁，赵雅芝也已经37岁了，早已过了不太适合这种古装言情剧的年龄。然而不知为何，大家就是喜欢看。原本以为该剧已是巅峰，没想到仅隔1年，赵雅芝就再次刷新了她的巅峰。赵雅芝的巅峰之作无疑就是《新白娘子传奇》。当年那位仙气飘飘、温婉善良的白娘子，是无数人青春的回忆。如今时光飞逝30余年后，再回看该剧，虽然制作一般，不仅简陋，
道具法术特效看起来顶多就值1毛钱，还有那一言不合就开启的唱歌模式，但却丝毫不影响它被奉为经典，甚至依旧回味无穷。当年该剧作为台视30周年庆典剧，制片方格外重视，女主白素贞的选角遵循民意，让观众投票选择。结果赵雅芝的票数完胜台湾诸多琼瑶女郎。然而当制作方找到赵雅芝时，却被婉言拒绝了。此时的赵雅芝已经是3个孩子的母亲，每天忙碌于家庭琐事之中。制片方多次飞往香港与其沟通，最终赵雅芝也说出了她的顾虑。一方面，当时她的普通话真的很差，她担心自己的配音得不到观众的认可。另外，戏中有很多黄梅戏的唱段，虽然不需要演员真唱，只需要对口型即可，但真要通过表演衔接起来也绝非易事。另外，她不太希望拍摄有过多亲密戏份的剧。众所周知，赵雅芝第1段婚姻的失败，就是因为港媒炒作她与男搭档的绯闻所致。如今婚姻幸福的她，不愿再让工作影响到自己的家庭。然而巧合的是，这次制片方找的男主许仙是由女演员反串出演，因此不用担心绯闻。而出演许仙的正是有着港影女王之称的叶童。当时的她刚在香港电影金像奖中击败梅艳芳、刘嘉玲等一众劲敌2封影后，她反串的许仙气质优雅，完美契合文弱书生的性格。另外语言方面还替她请了专业的配音老师。看到对方如此有诚意，赵雅芝再也没有了顾虑。尽管赵雅芝比叶童大了整整10岁，但定妆照一出，两人竟毫无违和感。1992年11月，《新白娘子传奇》在台湾地区首播，很快就在全台掀起了热潮，收视率高达 30%。次年该剧在央视3套播出，并迅速席卷全国，很快收视率就高达惊人的 43%， 毫无悬念地成为年度收视冠军。至于《新白娘子传奇》当年的火爆程度，相信只要亲身经历过的观众都会记忆犹新。当时无论男女老幼，人人都会唱几句《千年等一回》，该剧的取景地更是成为旅游的首选之地。然而该剧不仅仅只是一时火爆，在此后的近20年，内地几10家省级卫视连番对其进行反复重播，即便是在0点这个冷门时间段播，依旧有着高收视，可见其魅力之大。据估计该剧至少被重播1000次以上，重播次数仅次于《西游记》，直到6年之后《还珠》出世才能与之抗衡。《新白娘子传奇》的爆火也让片商争相效仿，之后两岸3地围绕着古典小说《白蛇传》创作的电影电视剧多达40余部，更有许多知名女艺人尝试过白素贞这个角色。但哪怕是眉目含情、仙气飘飘的王祖贤，也没能改变赵雅芝在观众心中的固有印象。2006年央视版《白蛇传》开播，该版本虽不乏争议，但总体来说也算是一部佳作。可惜赵雅芝的白素贞形象太过深入人心，以至于观众很难给《白蛇传》一个好脸色，大家甚至只记住了小青陈子涵，而遗忘了饰演了白素贞的刘涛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为了给《白蛇传》做预热，央视1套和8套提前1年对新白进行了重播，结果居然意外夺得了年度收视冠军。时至今日，赵雅芝饰演的白素贞依旧深入人心，各大卫视依旧时不时拿出来炒作，可以说是一直被模仿，从未被超越。其实老剧的重播有时不仅仅是情怀杀，也是因为过些年再看老剧，人们看出新意和惊喜，这才是经典剧能反复吸引观众重温的主要因素。